接下来带您来欣赏熊公书法社的书法联展。熊公书法社于2019年成立，聚集许多爱好书法的校友，并致力推展，因此名显南部书坛。此次南华大学天意酬勤跨宗教书法联展，将宗教文化注入美学元素，展现书法艺术的风华。我们熊公书法联谊社哈，是在2019年的2月，一共有差不多30几位，我们社团就在那边成立。那都是我们爱好书法的这些书法社的都有因缘的，不是社长，就是都是当时候的重要干部，也都在全国的书法比赛都 有很好的成绩。那39年后还能够这样共聚一堂，还能够成立这个社团，我实在太有感了，所以我才写了这个长头长尾诗：雄浑正笔书，功力当书法，孝风存绵绵，有余宁后矣。艺术家龚洪博特别书写长头长尾诗，赞叹熊公书法社社员的书法造诣与独特的风格样貌。透过天意酬勤跨宗教书法联展，让大众更认识熊公书法社。十方新闻黄慧汝、萧瑞峰、嘉义采访报道。